是从闲鱼淘回来的。这个屏幕，因为我们现在感觉这个颜色的屏幕的颜色不对，有偏蓝，有点很蒙蒙的感觉，我觉得这个是 FOG 的屏。所以我们跟你说呢，我们只能说尽量帮你压。那我测一遍功能没什么东西我就拆开加就拆一下像这个屏幕14 Max但是它颜色确实有点偏差，然后和我们之前的看的颜色，因为我们出去看的多，颜色不对，所以我们现在说尽量帮它压一下。这14 Max 最多拖支架就是往下面了，所以这东西不能往下面拆，如果往下拆卖的话，10个有9个会干掉。拖支架的情况下看这种计划，酒精要打多一点都无所谓，它不会伤到里面的，它只是会氧化表面的胶。好，打开这个屏的821，然后这排线也是中国的，基本上了FOG 这种屏也能压，但是说屏幕有可能微大一点，到时候我们贴合最重要了，稍微往上面贴一点，然后支架我们也要磨一下就可以了。像那种的话 ，FOG 屏我们只打支架，不能整机打。打整机打的话，这个屏幕肯定是伤到的对称对焦，然后选好我们的图纸红外线扫一遍我们先用灯黑的情况下看一下点亮。打到边就可以均匀了，因为这样也烧不到内屏。雾化这个一步我们少不了，因为它这边边碎这边边也算是有一点碎就这边我们就打多一点等下压下去它就可以挤了。这种雾化就往那玻璃碎会粘到边雾化2次。现在打过支架的话，我们微抬一下它都可以起来了这个位置我们也轻一点温柔一点对待它像这种情况，每个屏幕我们都会清理一遍，干干净净，不能有一点瑕疵、一点灰尘我们就可以贴合。好，屏幕出来情况下，我们还是有点小泡的，是吧？然后我们就放到除泡机里面除几分钟，应该可以了现在我们屏幕是压出来除完去泡一点瑕疵、一点泡都没有了然后我非常下去了这个位置是吧？然后这个支架我们必须要磨，不磨的话，等一下压下去，台风还会出现。要弄清理干净不能里面有东西的话顶到那个排线。最重要就是这个位置了，磨的边少一点就可以了，因为那个边真的太小了。可以FOG 它这个偏大很多，那个支架都帮你磨掉。我看完美无缺，跟之前一样了。